想要高品质的夫妻生活，但又不知道该怎么做，那你一定要记住以下几点了，我来告诉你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因为男人和女人的生理结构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呢，毫不夸张地说，当男人已经累到不行的时候，女生才刚刚进入状态，可能呀，这么说呢，会有点伤了男人的自尊心，但事实就是这样，所以啊，不要觉得女人有多么柔弱，至少在这一点上，她比男人更能够承受。第二点呢，男生要学会引导女生。我们知道呀，关于夫妻生活这点呢很重要，女生刚开始的时候呀会比较腼腆和保守，所以啊男人更要增加趣味性去引导女生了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比如说前期的铺垫一定要够长，你要让她心里痒痒的，她想你又不给，你就盯着她的脸，盯到她脸红心跳的样子，直到忍不住了主动向你索取。这里呢还有一个重要的点，就是你的体香了。女人对香味是很敏感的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男人味了。但是通常呢，男人身上有烟味啊、酒味啊、汗臭味真的特别多，像有体香的男人是少之又少。即使女人跟你擦肩而过，她可能不会记得你长个什么样子，但你身上散发的那股味道一定会让她回味无穷的。如果你想给女人留下一股很成熟稳重、男人味十足的高级感的话，那我建议你一定要去入手这一款男士古龙香水皂了。你可以用它来洗头、洗脸、洗手、洗澡，一皂多用，泡沫很细腻，洗完之后呢不仅清爽而且不油腻，还会留下一股淡淡的古龙香水味，散发着浓烈的男性荷尔蒙，让女人不得不对你呢着迷，瞬间提升回头率。现在是个位数的价格，给您啊包邮到家，赶紧给自己安排上吧。